然后再来是加税吗？哦，加税哦。你真的让我觉得你是个很有主见的女生，对吧？因为你在我认识所有团契的女生当中啊，就学姐啦，你最呛。我是说真的，你最猛。因为我很少看到一个女生就是就这样，假如说过去说你走开，走开，不要看到你，就是那种口气就哦。比如说，一开始接触还蛮感觉还蛮难相处的，就大一刚进来说，这个学姐怎么有点凶？可是到后面觉得，其实你还蛮好相处，只是有些点不要踩会比较好一点点，对吧？没有就开玩笑啦，就觉得你还蛮好相处的啦，就对。印象最深刻的话就我前阵子常常在就是吃85°C的蛋糕，做一个美食部落格。然后就吃到一个叫做香草焦糖的蛋糕，然后我觉得它非常恶心，非常难吃，然后吃起来会有很腻的一种，背后会毛毛的感觉，那种不敢吃的那种感觉。可是那是加税的最爱，然后我就特地买了香草焦糖给他吃，然后他觉得非常好吃，我特地买了。他特地给我一点，然后我吃了，还是非常难吃。之后每次看到他，我都会叫他香草焦糖，然后他就会说够了。佳佳学姐，就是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好笑的人，虽然你在很多事上很理性，可是我觉得在，你觉得你很像我一个高中同学，因为我很喜欢就是在多音后面然后点你一下，然后你每次就会像跟我那个高中同学很像，他每次会转过来就。我觉得很有趣，所以你才为什么我常常想跟你玩这个。我觉得不过我很感谢上帝，至少有一个姐姐可以让我玩，不是、啊，有一个姐姐可以跟我一起玩，跟我一起玩。嗯，谢谢。